好，第二，跟主席在这边报告，我们是二跟四可不可以并案处理？因为都是针对我们106年新农业多元方案的这一个结案的报告。好，这个第二案跟第四案我们这边一起处理哈。好。你刚刚先，好，你刚好先请陈一鸣委员来说明。好，那个我们谢谢这个农委会的那个说明哈。我们知道说上礼拜本席在质询我们主委的时候，关于这个新农业政策多元传播案的这个结案报告哈，因为你们已经从3月8号到现在都交不出来哈，那所以谢谢你们有个。给我一个函哈，3月25号的函提到说，希望能够成立这个依照立法院的这个职权行使法第45条的规定，说要成立这个调阅小组了哈。那是不是就可以依照这个，我们就成立一个调阅小组来执行这件事情？跟委员报告，我们是不是就直接这样哈？就是说，我们把所有的这个106年这个新农业多元传播方案里面的所有的。整个的结案报告，我们是不是就在经济委员会里面直接召开这样的一个？因为那里面有牵涉到这一个得标厂商的那个著作权，你现在又改掉了。我就直接把这个报告案呢，直接到经济委员会这一边来，那摊开来给所有的委员来针对这个，不用再花那么大的时间要调阅所有的程序，我们就直接过来这里，把那个报告全部带过来。那我们是希望是你自己在3月25号新闻来我的办公室讲的啊，你现在又要改了噻？我们就直接是，我们就是直接到经济委员会里面了，用所谓的这个秘密会议的方式，由委员们直接来，啊，直接把。我的意思是吼，我们结案报告就交出来就好，为什么要搞这么复杂呢？没有，因为这有牵扯到当事人的这一个，这牵扯到当事人相关的这一个权益的保护。我们这个农委会，那个之前来个函说要成立，依照这个职权行使法要成立调阅小组哈。那是依照相关规定办理。这个是你写的。那我觉得那个规定办理太复杂了，我直接就把报告拿来这里。依据你写的来函来写这个提案嘛，那现在要改噻。没有，各位我们就不用那么复杂，还要走这么大的一个绕一大圈程序。你就交一个报告，不就交结了吗？不是交一个报告，我直接把报告。我要的就是这个结案报告嘛。主委已经说明了，他就直接来把那个报告交出来这样。好，没有，他现在意思是，那能不能把那文字说明清楚好吗？你要改成什么样子？我是不是可以直接具体做这样的建议？你做一下建议好不好？对，我直接做这样建议哦。我们直接按照您的提案的第3行，因此你把它写出来嘛。好，就是第4行哈，那个请立法院经济委员会于2周内召开秘密会议。审阅我们这一个所有的这一个召开秘密会议啊，这件事情变成个秘密会议来处理。这个牵涉到当事人的这一个著作权的保护啊。当初你在招标的时候明明讲说这个著作权是归农委会所有，为什么现在又在帮他讲话呢？所以我要给招标的单位有那么伟大吗？我们就把所有的这个文件报告案直接在委员会里面让各位委员直接来看啊，我们不用让各位还要花那么多时间去。当初也这里是你写的，你们自己写东西又不算数了，是？没有，我们不是，那明明就不算数了。3月25号，你的函上面不是写算成立调阅委员会吗？我现在只是让你们更容易直接看报告啊。那就成立调阅委员会啊。陈委员，那个我们后面还有2位委员要发言。我还没讲完嘛。好，我还没讲完嘛。我先讲完嘛。调阅委员会也是你农委会提出来的，不是吗？那你现在想想看。立法院近来有成立调阅小组的是什么案子啊？浩鼎案、福茂案、何四案、庆富案、张天清案，还有苏启成的亲生案。农委会的案子有什么？2004年的扁政府接管全国渔农渔会信用部案，还有美牛案。你今天把你这个案子跟这些弊案等同奇观，然后你现在又改口说你不要再叫我们成立调阅的这个案子，然后你现在要怎样开秘密会议啊？我们直接把报告用秘密会议方式给所有的委员来看啊，我们摊开来，我们没有掩饰啊，这
这不是您要的吗？好，那个秘密会议，然后再你不送过来。陈委员，那后面我知道，但是就是在提案上面在做讨论啊。没有意见嘛？陈委员，那个我们还是请跳跳在问这个问题嘛？你现在到底要怎么做嘛？秘密会议，有秘密会议就对哦。那案子写出来啊，大家来做决定，下出来嘛。大家来做决定。我知道是大家做决定啊，但是他没有写出来啊。那不是咨询的时间吗？写出来啊，我已经写在这里啊。我刚讲了 N 次啊。印出来啊，我刚讲 N 次啊，就写在这里啊。印出来给大家。那可不可以让我宣读一下？宣读一下，印出来给大家看啊。我有意见，主席，我有意见。我有意见。庄瑞雄委员。我还没有讲完嘛。我哪见得你咨询这么你没有讲完。对，我现在就要请他印出来，你要印出来，没有印出来。先印出来嘛。这长什么样子呢？秘密委员，我们先请他印出来，先让我们。请他印出来啊。本会委员。好，你们要印出来。不要印出来，我们怎么有依据看这个东西呢？啊。好了，那个陈委员，可不可以先让我们本会的委员先发言，谢谢，然后请他们先把印出来。谢谢陈一鸣委员哈。谢谢。但是啊，主席啊。我对这个案子本席是有一点意见呐、啊。陈一鸣委员呐、啊，知识分子，有读书的人，所以咱来讲道理，咱莫用干那种情绪来讲代志的。没有啊，你讲完了，我没有说你讲的不能讲嘛，我说你有念书叫做人身攻击，我说你是知识分子叫做人身攻击，啊，你是切头会卡只偏去哦，陈伟。你是切头会跟这拼去哦！我要情绪先生，听我讲完好不好？我说你有念书的人，你叫知识分子，好不好？要会听话，好不好？不是干那，你有读册尔。陈伟，我为什么要收回？在本委员会没有你撒野的余地，好吗？掐嘴哦！啊，你唔知？陈委员先坐一下好不好？来了来了来了，先坐一下。主席，主席啊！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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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陈委员，主席，你也可以才是陈一鸣委员，要在这边打滚，我都没意见，好不好？啊，这是我的时间，下面逼啊，下面逼啊，好，哎呦，不要做人身攻击嘛。好了，陈一鸣委员，这样可不可以？轮到我发言的时间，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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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一下啊、哦，我们大家等一下啊、哦，好不好？请书记，请书记，好不好？你们都尊重主席，好不好？都尊重主席，好不好？我当然尊重，但那你请回好不好？你不要做情绪性的发言，请你坐好，好唔好？我用算出来呢，本席选出来的，搞清楚好不好？我算出来呢，我要跟你这道歉，你是什么东东啊？我跟你道歉，你解哦，你搞我解哦。那个陈委员，先回座，先回座。我妈，你怎么现在搞东西啊？动手！哦。臭西郎，大家都看得很奇妙，你刚刚没有动手动脚，好不好？陈委，我们来讲点道理，可以吗？当然要讲。我开始讲道理，可以给你听吗？讲道理啊，好不好？那请回座，好不好？你刚刚你先道歉嘛，我刚刚用情绪性字眼，我全部都是按照稿子在讲的。来，我告诉你。他看破书，我都没弄稿子，好不好？请坐。你是知识分子，你也念到博士。对。你动作干了，你他看破书了。第三句话。你动作，我跟你讲，唔好用情绪性发言。我没有情绪。因为你的语调哦，跟我赶快做拍听，弄太高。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了。我针对本案呐、啊，主席啊。庄委员，你说。我们委员会啊，针对这个调阅小组的部分呐、啊。陈一鸣讲的，我有推我，他要先道歉。你两个绝对我个冤家啦，卖条乱啦。好了，算算算算算，我的时间卖给我差好唔好啦？你要道歉什么啦？动手动脚，当然要道歉啦。动脚的道歉什么啦？刚刚没有动。主席，道歉什么啦？先针对问题啦。可以叫什么？那请你赶快来跟大家。不啦，阿妹我讲无啦，陈。没有我讲无啦。陈委员，陈一鸣委员，陈一鸣委员，我讲的你，我先坐。
陈义明委员，我开始说理了。等我讲完，你觉得我讲的不对，那请你指教，好不好？解后啦，我跟你讲，讲话如果说不对哦，连那个比手画脚那个姿势也都不好啦。我们这里叫做国会，好不好？我当然知道。我要跟你讲，本席是一票一票选出来的，我在这边发言，请你下去。委员也是一票。哎，我没有意见，你请你回座，请你回座。你刚刚先道歉，我为什么跟你道歉？我是要跟你道歉先啦。我是在讲话，没有你的事。出现了，这个请教好不好？请陈。莫名其妙，你要莫名其妙，人家叫你跟人家讲话，莫名其妙的人。好来，主席啊。哪里有什么一年到的？好，继续，没问题啊。休息一下。好了，今就派你啊！好，我们现在休息五分钟，休息五分钟。哦，你的提案我不能有意见哦。哦，有意见你不要做人身攻击。你搞清楚哎，这里是经济委员会，谁怎么样？被算出来了，我的钱。委员会也是骗他的钱。你丫的，你他妈现在搞东西啊！我当然拿了。好，我们现在继续处理这个临时提案哈。那我希望我们本会的委员，包括非本会的委员啊，都能够心平气和的来好好谈这个哈。那个，我们还是先请庄，我们每个委员两分钟好不好？庄委员要谈什么？我刚才还没听懂哈。那你可不可以具体建议一下？谢谢主席，我一定讲得很清楚了哈。这都啊，实在是擦枪走火，还小代志了哈，都有情绪嘛哈。那个郑玉明委员，咱情绪先放下来哈。然后你讲金足听我讲一下，我是认为啦，任何行政的部门的行政措施作为公开透明、接受检验，这个天经地义啊，尤其是国会的一个要求啊，这个表达肯定。但是呢，方法跟方式到底是用什么？比如说，今天委员会全体委员会一个会议里面，这个所谓的调阅小组里面，我们全体委员会的会议都是用议案来当主体，也不是用个案哦。国会的一个议事是针对议案来进行合议啊哦。那这个106年度的预算，这个案子大家很清楚的是一个执行完毕到现在三年，而且也连审进部这个地方也审定了决算在案了哈、哦。所以这个案呢，农委会也多次的向委员会来做一个报告啊、哦，那依法来提供给委员的一个相关资料。那当然，相关的委员他认为说他还不满意啊、哦。那我在想啊，是不是啊这样的一个为了向一个非本委员会啊、的委员，透过本委员会针对已审定了106年度的一个决算，该年度的单一的一个标案持续来做，针对行政部门这边有所要求，我卖给公刁难呐、啊。但是呢，到底是系属为了公益，或者说探寻该个案执行过程中所涉到的依法不得公开，或者依法应该秘密的营业应秘密之事项，这个大家要想清楚哦。这个大家要想清楚哦。所以我反而会觉得说，刚陈吉仲主委提到的，他的向所有的委员公开透明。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好事啦，我也认为啊，我们是不是有请我们陈义明委员呢、啊？这个部分呢、啊，也可以考虑一下啦哈。阿那伯，这部分大家搁伊底下纠缠，啊，这嘛无意思咧。哦，我认为这咧嘛无意思咧，这都拢无情绪啊啦。主席，谢谢。好，谢谢庄委员啊，陈义明委员刚才的建议，可不可以来说明一下？
好，谢谢主席哈。那首先呢，本席是深感遗憾哈，因为其实我们是依据农委会的主委哈给我们的函，3月25号的函，希望能够我们成立调阅小组，我们才提出来这个临提哈。那当然现在，而且本席临提跟这个陈昌明委员临提现在合并在一起哈，那现在要改成说，在2周内召开秘密会议哈，那本席是觉得说，像这个东西其实是有点浪费公帑之嫌的哈。其实只要把你的那个结案报告交出来，我们要的就是一个结案报告嘛，也没有刁难哈。结案报告，因为所有的资讯本来就是可以公开，就算说是这个执行的这个厂商说里面有一些什么商业的机密，其实坦白讲，已经既然在招标案有提到说所有的这个制裁权是归农委会所有，怎么还会有机密的问题所在？那没有关系，如果要召开这样子的一个秘密会议的话，也应该要先把报告交出来，报告交出来我们才能够去查证之后来开秘密会议哈。因为其实在上次本席参加经济委员会的时候，我记得主席哈，我们也有讲到说请他尽快的把报告交出来，报告交出来2周内开秘密会议，本席这边是可以免予同意，所以可以加一下在这个修正的文字里面，是不是可以说在1周内交出报告，然后在2周内来召开秘密会议？因为你不能够在现场，你现场才让我们看报告，我们怎么有办法马上的去消化这样子的一个1350万元的一个标案？更不要讲说等一下本席也会质询，我可以给各位看一下我们发现的一些奇奇怪怪的一些状况了。所以其实这个东西是有一些哈蛛丝马迹可循哈，所以我们希望说这个案子应该好好的处理，绝无刁难之事，只是负责任的为我们纳税人来把关哈。以上，谢谢。好，各位委员，这个我刚才听了两位委员的这个建议哈，已经有一些共识了哈，是不是可以这样改好不好？把综合大家的意见哈，就是在这个第二案的第三行，因此呢，延未审查106年度农委会预算决议调节机制亟待改善等问题专案报告，这个农委会回复意见，请立法院经济委员会于2周内召开，不要秘密会议了啊，就是召开会议啊，这召开会议啊，这个审议106年新农业多元传播案与后续扩充案的结案报告与相关资料，这样可不可以？就是要交报告，结案报告后面有嘛？那个秘密不要，就是这个不需要秘密吧？刚才啊。其实我们完全要依照规定来执行，如果没有这个规定，其实我现在就可以给所有的委员是按照我们的招标的相关须知采购法里面招标文件跟结案报告呢是要保密的，那我今天如果不依照规定，那我等同是违法。结案报告要秘密吗？要保密吗？对，所以我才会说希望的是召开秘密会议，直接把结案报告给所有的委员在现场直接来针对我们的结案报告，我都已经愿意完全摊开来了。好，那我是要依照规定办理啊。好，主委好，那郑天才委员有什么吗？来，我觉得是农委会一开始哈，把它弄得很扑朔迷离了，弄得很复杂。啊，一开始不，这个是农委会正式的公文答复。啊，陈文移民委员说要用调阅小组的方式，啊，调阅专案小组，这个我们要先厘清，啊，是农委会把它弄得扑朔迷离，其实不需要。老公务员告诉你，你能提出来的书面报告就先提出来，给大家，没什么好秘密的，你认为涉及到秘密的。如果涉及到个资法的，当然你就可以把它个资啊可以涂掉不列，你可以抹抹擦擦都可以。涉及到国家机密或是机密保护法的啊，你说，这个涉及到机密，就这样这么简单，其他的你就把它该呈现的就呈现出来，其实就是这么简单。
那主委，那这样，那个你们这边能够提供的书面资料哈，你们就先提供了。啊，也不一定要等两周内，啊，那我们这边，啊，就是两周内成立召开秘密会议好了，好吧？因为刚才主委讲说是结案报告嘛，你现在有的资料你就先给大家，好不好？因为这个陈委也已经要了很久了，啊，是不是啊？我们这个第二案哈，我再来念一遍哈，因此严。为审查106年度农委会预算决议、调节机制亟待改善等问题专案报告、及农委会回复意见，请立法院经济委员会于两周内召开秘密会议来审阅106年新农业多元传播案以后续扩充案的结案报告与相关资料，这样可以不可以？好，可以吗？好，那我们第二案、第三案跟第四案都都这样来处理哈，好不好？好，二三四差不多吧。那个跟主席报告，二四案是不是可以这样处理？第三案、第二案、第三案是不一样的议题。第二跟第四案这样处理。好，第三案。